哦，终于，哦，我爱吧，应该是我爱啊。黄金第一杆，哇！黄金第一杆，黄金第一杆，不行，这个我要下水。好久没有见到你们了，大窝爱啊，漂亮！哦，想不到这样子的水都能中，去吧。各位大家好，那当然这次我要介绍我们的 Megabass。非常精细的一个小的 swing bait， 3寸的 Hasidon Shade。事实上，这是我的第一选择。当我需要出去，然后需要钓到鱼的时候，比如说钓况比较艰难，或者在一些特殊的状况下，因为最近很多朋友抱怨说钓不到鱼，所以呢，今天我们来一次很快的更新。我刚刚出去钓完鱼回来，然后给大家介绍一下我的方法，什么时候用，怎样用。OK， 这将会是一期非常棒的影片哦。那我们开始吧。Megabass Hasidon Shade。Hasidon 在日文里面 ，Hase 就是钩笔的意思，所以呢 ，Hasidon， 如果直接翻译过来的话，可以是 Mr. 钩笔，或者是洞，Buddy。OK， 我更愿意叫他钩笔 Buddy， 是不是突然间就亲切了很多？然后，但是大家不要忘记，它的名字后面还有个 shade， 所以呢，我想它也许起这个名字的本意是觉得它这个既可以模仿高笔，又是可以模仿 shade。Anyways， 这个在日本推出应该10年以上了吧，然后登陆北美也有一段时间，它迅速的占领了小泳饵的市场。OK， 小型的 swing bait， 它出了非常多的颜色，然后我个人比较常用的是这两个，这是 Moloko， 然后这个是Ghost Shade。OK， 这两个颜色是我比较常用，在清水的时候我一般会用这个，Ghost Shade， 然后我在其他的情况下我会用这一个。OK， 颜色我个人喜欢简单一点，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去选择。Made in Taiwan。OK。然后一袋有8支，个人觉得这个还蛮划算的，大约价格在我们这边是大概$8左右加币，我个人觉得是非常高的 CP 值，非常耐用，因为它，我这里拿出来一支，它其实非常耐用，中很多条鱼才会烂掉，这个尾巴一般踢尾是烂尾巴 ，OK， 像这个开 tag， 这个叫 Swim Impact Fat， 这个尾巴就非常容易爆掉。这个非常厉害，也非常有效，但是它的尾巴非常容易爆掉。这一个明显它的耐用程度是更高的。OK， 做工非常精良，甚至它这个上面还有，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清楚，它这上面还有 Megabass 的 logo 在这个地方，非常精致，还做了这么便宜的还做了眼睛。由于它是比较结实的，然后比较好用，我甚至它在中了几条鱼之后还是会爆掉的，尾巴还是会爆掉。那我甚至会在它尾巴爆掉之后，把它装到这个 net rig 的蘑菇头上面继续玩 net rig。它这样子的效果，我觉得已经很好。OK， 它依然有很不错的 action， 它尾巴依然有不错的动作，就这样子一个状况。然后我们来仔细讲一下这个饵本身。第一个是它是非常小的一个 swing bait， 它标的是3寸，那我给大家看一下，其实它不是3寸。OK， 它标的是3寸，实际它连2.5寸都不到。那就算它装上这个
jig head 以后，大约在这里哦，它也还不到3寸，这就很厉害了。我个人觉得没有比它更紧凑的哦，几乎没有了。那 Kitech 这个是2.8寸，你可以看到它比 Kitech 这个2.8寸都要再短了1个尾巴的位置，所以它的长度尺寸，我个人觉得是它非常大的一个优势。OK， 它可以做一个非常非常紧凑的 rig。OK， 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是它的构造。OK， 它是大家可以看到，它上面这一半是透明一点的，下面这一半是白色的。其实它上面和下面用的材料是有一点不一样的，上面是没有盐的成分，下面是有盐的。OK， 它这样子就造成它无论在沉的时候，在水里面任何状况下，它都会肚皮朝下。这个特点就造成它非常非常有利于一些无铅的操作。OK， 因为它在无铅的状况下，它也可以保持这样子肚皮朝下的状态。这个是它第2个特点。OK， 那第3个特点，我个人觉得比较有意思的，当然它有很多很多的特征啊，比如说这个地方它做了一个空隙，但是其实非常多的 swing bait 它都有做它为了增加一些着钩率啊之类的，但是这个其实不算，在我这里看不算。OK，第3个特点就是它的身形是很窄的。OK， 你可以跟 Fat Impact 对比 ，Impact Fat， 可以看到它是整个是胖胖的，有没有？侧面也是胖的，从上面看也是胖的。那它这个是侧面看是胖的，但是从上面看下去是很窄的。那它这么窄的话呢，你在操作的时候，在水里面的时候，移动的时候，它的水流是这样子直接通过的，直接通过就到达这个梯尾这里。OK， 这样子可以造成它的身体的摇晃，就在运动的时候，身体的摇晃比较小，幅度比较小，然后它的尾巴呢会很灵活。就是说它最后在动的时候，都是这个尾巴这里在动。像现在这样子 ，OK， 就是尾巴在动这样子。你像这个 Fat Impact 就不一样因为它前面这一块是比较肥的，它在水流里面的阻力比较大，在运作的时候呢，它是尾巴也在摆，身体也会在摆，它这个不会，就造成它更加精细一点。那这个是第3个特点 ，OK， 第3个特点和第2个特点结合起来，也就造成了它在无铅的状况下，它的表现非常的好 ，OK， 然后在带铅的时候 ，OK， 在用 J hook， 在用这种 swing jig head 的时候，它也是很精细的一种动作 ，OK， 没有过多的摆动。OK， 那其实说到底，我们是可以在任何的状况下用它，1年4季任何情况都没有问题。它可以钓那个防波堤，可以钓一些青海钓、小根，钓一些底栖类的海鱼。OK， 只要你那边的鱼的食谱里面有 shade 小的饵鱼或者是钩比，它就可以用。当然淡水、bass、活饵，甚至是一些大一点的 panfish， 像 perch、像 crappie，OK， 它都可以用。对于任何吃小鱼的鱼种、任何的场所、任何的钓况，全年都可以使用它。但是我个人觉得呢，由于它这个精细的特点，我会用它来更多的用它来处理一些比较难的钓况，比如说季节的转换。OK， 大家都开始抱怨说，岸钓钓不到鱼。这种时候我会用它，或者是一些水非常非常清的钓场，或者是水温比较低的时候，鱼不是这么活跃的时候，或者是鱼正在追逐一大群的饵鱼，但是它对你的更加 power 的，比如说我们在看到饵鱼的时候，我们会用什么？会用胖胖鱼，对不对？会用 vibration 这一类的，或者大一点的梯尾 swing bait 都没有效果的时候呢，我会用它来处理。还有就是比如说我是玩大泳的 ，OK， 我是一个疯狂的大泳的爱好者嘛，然后我经常会出去丢大泳，能丢的时候我会先丢它。那大型的它一般情况下它中鱼就直接中了
但是不种鱼呢，它会给我很多的信息，比如说有鱼跟但是鱼并没有那么积极，它只是跟过来看一下这样子这种很容易吸引鱼过来我会看到之后呢，鱼就回去了，对不对？那如果我是在卡亚或者在船上，我会绑一个这样子的我马上丢过去补枪 OK 马上丢过去补由于他们两个差距很大，所以因为鱼是这样，有时候是这样子，它跟了一个没有咬没有中，它发现不对了，它回去你可能丢一个别的类似的尺寸的或者类似的动静的它可能就不会再咬了证明它那个时候是有一点警惕性的但是这两个差距这么大它咬这个的概率很高。 OK 我是用来作为一个组合互补的关系。还有一个互补关系就是我想想怎么解释水面系比如说这个 Whopper Plopper， 如果大家是了解飞钓的话，飞钓钓小嘴的话，可能更容易理解一点 OK 飞钓如果钓小嘴的话，有2种可以选择。第一种是水面系的它模仿的是一些虫或者是青蛙，甚至是 fry 也可以用 popper OK popper dry fry 这种模仿虫的，模仿青蛙一些别的东西，可以说是 creature bait OK 这一类的。你在丢这一类的时候没有反应之后，那你第一时间会做什么事情换成饵鱼像的像 streamer 这一类 OK 这个是很简单的一个处理办法就是说你用排除法可以直接筛掉一半的种类的路亚 OK 你用水面系不咬，或者是用一些不是那么模仿饵鱼的路亚的时候，比如说小鳌虾 OK 德州的小鳌虾，你丢下去没有反应的时候，那你这个时候脑子里第一个就要想饵鱼这个问题。 Crawfish 不行，就一定要 shade 很简单的一个概念的转换 OK 那很快的讲完什么情况下用它之后，我讲一下我个人比较喜欢的使用它的方式。当然我事先声明，它有无数的方法可以去钓 OK 你可以用各种钓组，你只要是能够软饵的钓组都可以用，对不对但是总有先后的，总有一个优先级 OK 那在我这里，我第一用它的方法就是这个 jig head OK 最简单直接的办法操作起来也是最容易的 OK 我这个是一个 2R 的钩子，然后一个这个是3/16好像对3/16你可以选任何的牌子不一定要像我这样子我有2种，我个人主要在用开 tag， 还有就是这个 decoy 的 standard head， 这2包都是16/3盎司，16/3盎司5克。当然我有时候会用到最轻用到1/8，16/3到1/8之间的重量我不建议超过16/3，16/3是最高的再重就不建议了这样子它可以形成一个非常紧凑。我这里有个勾好的 OK 这里有个勾好的用过了，它可以形成一个非常紧凑的一个钓组，大家尽量勾直一点就好了像我这个就没有勾的那么直尽量勾直一点。我个人比较喜欢的操作方式是丢出去，然后尽量慢它能做动的最慢的速度 OK 不掉到底下的最慢的速度，然后贴底，尽量的贴底平卷 OK 就这么简单丢出去让它尽量贴底部，尽量慢的平卷回来 OK 它这样子就已经是一个非常有效的，对鱼来说非常致命的一个方法了。那在少数时候底部的状况允许的时候不是这么容易挂的时候，你有信心的时候，或者是你了解钓场的时候，你也可以去跳底 OK 就像玩软虫一样，玩德州一样跳底也是可以的 OK 但是它主要的方法，我个人觉得这个东西尽量就是要简单化一点 OK 所以它主要的玩法应该是慢速贴底的平卷 OK 除此之外你可以去尝试别的一些小变化，比如说小抽一下或者怎么样，加减速切换之类的当然除了这种传统的 jig head 之外呢，我有时候会用这样子这个叫做什么？
这个叫做 Okashira School Head。OK， Okashira。这个东西就是说你在用传统这种，你觉得它太保守了因为它动作真的是比较小紧凑的一种动作。如果你觉得它太保守了它又不可能说做到像这个胖子一样的动作你在这种情况下，你想为它增加一点东西的话呢，你可以上这个。OK， 它前面会有一些wobble， 就是有一些声响、震动、闪光之类的加进去。这也可以。很多人会把这个头剪掉就用这种带头的时候，我个人是不剪的。OK， 我就直接这样子。那至于用什么装备，我个人建议，如果你是用直柄的话，用纺车的话呢，你应该用一个 medium light 的杆子，medium light 左右，然后调性应该用一个 RF 到 F 之间的杆子，然后用 0.8 号左右的 PE 线做主线，然后8磅的碳线做 leader， 搭配轻一点的1/8左右的铅，这个是我个人的建议。纺车轮你可以用2000的，可以用2500，没有关系，大约是这样子。但是如果你是用小乌龟的话，像我今天出去就是用小乌龟的。OK， 我用的是这套 SS Air。SS Air 我还在测 ，OK， 因为我习惯在发那个测试的影片之前，会先真的拿它出去钓一段时间，去体会一下这样子。所以我目前不会发表太多关于 SS Air 的想法 ，OK。但是我今天出去是用它的，就是说要用一个轻型一点的小乌龟，大约是这样子的，或者是80、70、80都可以。像那个之前我有介绍的那个 Alphas 800S， 像这一颗，像 CTSV 类似这样子的。然后杆子我也是误打误撞试出来，这个是 BLX 661 ml 加，这个是 R 调的杆子。但是它原本的设计是倾向于玩 spinnerbait 的，复合式亮片，所以它这把杆子是有一定的杆尖的。OK， 它杆尖是比较粗的那种，它为了那个 spinnerbait 的那个单钩开枪可以打进去 ，OK， 刺鱼的力度够，所以它既是一个软的杆尖，又是一个有力的杆尖。但是我意外的发现这一套在玩这个东西的时候超级爽，超级顺。OK， 这颗卷在丢这个无克的铅的时候 ，cast like a dream。OK， 非常非常的舒服。然后这把杆子也是有力气，它这个是一个相对来说还是比较粗壮的一个钩子，一个 J Hook。OK， 我个人觉得你杆子还是需要一点点的力量，在中鱼之后呢，你要把钩子确确实实打进去。OK， 那这一套用下来，我个人感想是这样子。如果你有 CTSV， 有 Alphas 800S 或者 Alphas 800，OK， 或者是 SS Air， 这一类的，你不妨去使用它，可以搭配5克左右的，就是3/16盎司稍微重一点的铅。OK， 我现在主配的是1号的 PE 线，然后前导用的是10磅的碳线。OK， 那这样子一个组合是我第一的选择。OK， 在大多数情况下，其实我会选择它。那下面是第二种玩法。OK， 它第二种玩法呢，我个人会选择是倒吊。OK，drop shot， 一个倒吊铅，然后nose hook， 这样子大概勾到这里 ，nose hook， 就这么简单。那但是我有一些我个人的一些小建议，就是说我个人觉得它在倒吊的时候呢，我会更多的去swing 它，或者是在底部平拖，就是说让它保持移动，因为它毕竟是一个 shade，OK， 它是一个踢尾的。所以其实就算用倒吊的话，你去 swing 它也是一个非常独特的动作。那你基本的做法就是丢出去，然后让它下底，让铅下底。OK， 铅下底之后呢，根据底部状况，你可以选择平拖这个铅，它就会在这个铅上面一定的距离。
一个无铅的梯尾，这样子一个运作的方式，或者是可以直接铅也离底。OK， 就是说跟刚才的用这个 jig head 很像，就是说你尽量贴底的，让铅尽量贴底的卷。这样子的话呢，你在碰到障碍物的时候，你铅是碰到障碍物，你可以感觉到你可以做调整。它这样子的话就不是这么容易挂地，尽量简单一点的操作大家开始的时候尽量简单一点，然后你再做一些别的。当然它毕竟是一个倒吊嘛，那你可以做任何倒吊的操作但是你在一开始的时候，我个人建议尽量简单一点。OK， 那还有一个建议就是，由于你要 swing 它我个人建议你的铅和你的钩子之间这段距离，这个线你要留长一点。有多长呢？我个人建议要留2尺以上2尺以上就是大概60公分以上。OK， 留长一点，这样子的话有利于你这个铅在底部拖，然后它保持和底部有一定的距离。那倒吊是一个很古老的上古的吊组，所以呢，懂的人都非常多了，所以我也不多说了。大家可以去试自己觉得 OK 的吊法操作方法。OK， 那第3个我个人也是很常用的，就是 free rig。OK， 我会用它在自由吊组因为同样的理由，就是说它在无铅的状态下，它的表现真的非常棒。它的尾巴的动作，就是说它只要少许的一点移动不管是拖还是跳，自己落下来的时候，无铅的状态 free fall 的时候，它尾巴这个动作都很不错。然后它是一个很紧凑的这样子的话，我配一个很小的钩子，一个自由吊组，也是非常非常好用的，有很不错的节奏变化。OK， 你在跳的时候，铅跟它合在一起的时候，它相当于是一个swing back的效果。OK， 你铅跟它分离的时候呢，它又是一个倒吊的效果。是一个完全 free 的一个无铅的状态。第3点，自由吊组。那自由吊组我知道很多人在用完之后都说很好我在之前做了一个影片嘛，虽然是很古老的一个影片，如果大家想要了解的话呢，请去我的主频道去看一下，我就不在这边多做赘述了。其实我当时也没有讲得特别好，但是很多朋友在用了之后觉得非常好，然后很长时间都一直用说不定现在已经很多人用的比我好大家可以去看一下那个上古影片。OK， 当时我是非常青涩的。好，那 Hazedon Shade 就介绍到这里了。虽然只是一个简短粗略的介绍，但是我个人觉得这一支软耳真的非常的强力，非常的值得去尝试一下。好，那希望今天这个影片对大家有所帮助。那由于我的介绍是非常简单的，大家如果有什么自己觉得好用的 Hazedon Shade 玩法，或者是大家有任何疑问的话呢，也欢迎在下面留言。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了，下期见吧，大家周末愉快，拜拜。中，呜！小小的 swing back， nice， 太阳底下看很漂亮，这边鱼肚皮都很软，都很 chill， 吃的也蛮饱的虽然不大条，开心。去吧，感谢你